对，这个电影跟我的第一部电影《金鸡玛尼》是有关系。就是我们拍第一部电影之前，第一部电影里面它也涉及到了藏戏智美根登。智美根登是八大藏戏里面最经典的一个剧目，所以我们在拍《金鸡玛尼》之前就去了藏区，然后看了很多的民间的这种表演智美根登的这样一些藏戏班子。我们在那个寻找这样一些藏戏班子的过程中，就有一个老板做我们的向导，他给我们带路，然后他在路上讲到了他的这个初恋的爱情故事，所以当时这个故事特别吸引人，一直萦绕在我心里。然后到2007年的时候就想到了这个故事，然后就写了这个故事。当时用很短的时间写出来，因为这个东西想了很长时间，所以就大概用了1周的时间，7天的时间就把这个故事写出来了。然后这个故事，这个电影里面的这个故事，大概就是他有一些原型，比如说这个老板他有原型，然后又是他本人来出演这个故事，出演这个人物。然后多数都是虚构的，就比如说文面女孩这些，原来我们是没有碰到的，都是为了这个故事的需要，然后虚构了这样的一个故事。The director told me that the old man who gives away his wife is actually a real story. Can you talk about that and also why you chose to film him from the back? 这个老人是完全是在拍戏的过程中，完全就是非常偶然的，然后我们遇到的一个老人。原来剧本里面没有这个老人。我们这个戏是在甘南拍的，我几个同学他们的朋友过来，到我们剧组来看望我们，然后他们说我们这个片子中文名叫《寻找智美根登》，然后他们这个地方就有一个活生生的智美根登。当时我们都不相信，就是以为是开玩笑，然后我们停止之后就去了解，去跟这个老人聊天。这个老人确实有这样的经历，他曾经把自己的妻子然后施舍给了别人，所以我觉得这个确实是一个意外，是上天给我的一个礼物吧，就是对这个片子的一个意外的一个关照。智美根登其实就是释迦牟尼本身传里面一个故事衍生过来的一个故事，它其实他身上体现的其实就是藏传佛教里面的一个最基本的精神，他身上体现了慈悲、关怀和爱，就是这样一个精神。我自己的感觉，就这种精神可能不会存在在当下这样一个藏区的一个现实生活里面，所以对于我来说，他是一个比较虚幻的人物，所以在拍摄的时候、处理的时候，就是一直有那个背面的镜头，就是没有给他一个正面的镜头。OK， 说这个看你个人把东西进来去，这么跟那个带了，看你个得得接嘞。健康有呢，对呢，这个。Wide-angle long shots are not totally uncommon outside of mainstream commercial cinema, but your shots are just impossibly long. The camera is always placed really far away from the focal point of action. You don't really see the faces of the characters except when they are inside a car. Can you talk about the decision behind that? 第一个就首先是考虑，我希望它是一个。希望有一个非常冷静的视角，就是希望摄影机跟这个故事里面的人物，然后他的场景之间形成一个距离，就是不想强加给观众什么东西，然后观众可以通过自己的这个，可以做一些自主的选择，然后通过剧情的发展、故事的发展，观众可以参与到这个故事里面。然后第二个方面，我觉得这是一个就是发生在当下的藏区的一个现实的这样一个环境里面的一个故事。就是人在那个环境里面的那个状态，可能比一些人物的一些表情啊这些东西可能更重要，所以就用了这样一些远景或者跟一些全景的东西来呈现这个东西，这个状态。第三个方面，因为我一直就是从拍短片开始，一直以来就是拍的一些藏族题材的，就是纯粹的藏族题材的这样一些电影，然后里面的演员都是藏族。然后就是这个场景都是在藏区的一些日常生活的一些场景，然后里面的语言就是人物的对白，这些都是藏语，可能就是纯粹是一个藏族思维方式的一些电影。所以我们在拍这个电影，就是从拍短片开始就一直找一种方式，到拍这个寻找智美根登的时候，也是希望找到一个就是
藏族的一个传统的这样一个审美方式，能够进入到这个片子里面。所以我们拍之前就跟摄影啊、美术啊这些，就是参考了好多藏族的一些传统的艺术的作品，比如说绘画呀这些。然后对这个片子可能启发最大的就是藏族传统的唐卡，因为唐卡里面它有一些就是讲这个故事的这样一些唐卡，它会在一个唐卡里面，就是一幅画里面，把整个一个完整的故事会呈现出来。所以我们就是为了这个片子有一些这样一些藏族的传统的审美的东西进来，所以就参照了这个唐卡的这样一些呈现方式，用这样一种方式，在一个全景里面，然后展示人与人之间的关系，展示这个故事的发展的一个线索，展示人在那个环境里面的一个状态。其实就是从2002年开始，我到北京电影学院学习电影，就是专业的学习电影，然后就是学习了大概用了5年时间学习电影，然后这个中间也看了很多导演的电影啊，一个偶然的机会接触到了一些伊朗电影，然后他给了我就是一些启发。这个启发主要就是一方面，我觉得他们的这个制作的方式可能更加适合我来做电影，因为我在藏区做电影，可能就是这个制作条件啊，然后这个投资环境啊，都跟伊朗差不多，就是他们也是用很小成本的这个资金来做电影，然后也是实景拍摄，然后用一些非职业演员，我觉得这个对我很有启发。然后另一个可能在地域上，就是虽然是2个地区，藏区跟伊朗这些地方，虽然是一个不同宗教、不同文化的这样2个区域，但是它在一些地理的风貌，然后一些人情世故上，我觉得有很多相似的地方，然后也给了我很多启发。然后另一个就是它还有一个审查的原因，就是伊朗，因为它的电影审查也是就是非常大家都知道的这个，然后就很多题材不能拍，比如说只能拍这个儿童题材啊之类的，我觉得也给了我很多启发吧。因为藏族其实你可以选择很多故事，然后题材其实特别丰富，你可以拍很多种题材，但是你在目前的状态下，就是能够选择能够做电影的这个题材就是非常有限，所以到目前为止我选择的一些题材都是关于当下的藏区的这样一些现实题材。The Tibet we see in your film seems to be quite different from the image of Tibet we get in the West. Do you think there's a big discrepancy between the Tibet that's experienced by its own people and the Tibet that's perceived by outsiders? 无论是西方还是在中国大陆，就是也拍过很多类似的就是有关西藏题材的这样一些电影。比如说中国大陆拍过一个电影叫大概是50年代拍过一个电影叫《努努》，然后是一个主旋律的一个电影应该，然后就是到现在就是很多不太了解西藏或者藏区的人，他对西藏的认识可能就停留在这个努努的这个层面上，所以这个对我还是我身边的很多人，很多藏族人，可能是一方面是一个。我觉得一方面是一个伤害，然后另一方面觉得应该改变这种情况，所以我们从一开始其实就是做电影开始就比较刻意的回避这些东西，比如说一些平常电影里面可能大家看到的那种奇观性的东西，或者对一些藏区的一些类奇性的这样一些东西更看重，然后更注重表现展示这个。就是藏区这片土地上的人的一些基本的一些状况、生存状况，或者他们的一些基本的情感的一些方式。2005年其实是中国电影诞生100年，然后到100年的时候，就是才出现了这样一部自己的这样一部电影。一方面就是大家都，因为大家这个片子就是拿到藏区出来之后，在藏区很多地方也放过，大家看了之后也很高兴。也觉得终于有了一部自己反映自己生活，然后自己懂得自己文化的人拍的这样一些电影。另一方面，对于我们来说，其实也是一个很大的悲哀，就是中国电影诞生100年，然后100年的时候才出现了这样一部真正意义上的这样一个藏族的电影，其实也是一个很大的悲哀。